切，请问一下，我们现在在念那个药师佛啊，那我们念药师佛咒的时候，要怎么样观想，才不会心思会跑掉？一般大部分都念什么咒语也好，念什么经，大部分都心会跑掉，大部分都是心比较不容易控制嘛。一般，所以就是说尽量，才我们讲说，尽量开始不需要这么长，对不对？重点是心要稳定在一个地方的话，我们可以30秒钟可以一个地方可以稳得下来的话就不错。开始说，一般念经呀、念咒也好，你就是采心，我们可以想一个地方，就注意到那个地方，就不要给它跑，对不对？这样就尽量来学习那个观念嘛，开始这样子来学嘛。一般念咒这样是念经跟那种心，大部分都不会在经上面嘛，大部分都心会在外面，很难控制在法本里面。这就是说，才我们需要一些，也需要就像我们一些观想啊，观想药师佛啊，对不对？一些光啊那种东西也是可以注意到那个里面嘛，心不会跑的一个地方，对不对？像你观想一个观世音那个像药师佛在头顶上，对不对？就药师佛的一些观念，这样想着，就你是一直观想到药师佛的话，你就心追求那个时候，你会一直在药师佛上，你可以撑得住的话，那你就可以撑得多久就算多久了，对不对？就你像有些人可以10秒钟，有些20秒钟，有些1分钟，有些5分钟，不一样，每一个人的心稳定的上面不一样嘛。有些3秒钟就没有办法，药师佛一想就一起别的东西会出来，1秒钟也没有办法想，有些就是每一个人都不一样。这才有些观想不了的时候，有些观想完全没有办法观想嘛，就是法照放在前面来为主嘛。就法照也没有办法，就放一个东西也好，就是第一次给他心稳定，可以撑在一个地方嘛。像有些人是，我就以前讲就是放一些东西，小小的东西放在前面，就一直盯着那个东西，就是重点就是心给他就是那个地方来，像安下去那个东西的下面，对不对？就心一直在那边，就看你可以撑得多久，心什么都不要想，轻轻松松，心轻松松的，对不对？就在那个地方，你看着那个，就好好想，对不对？就可以慢慢，就是差不多5秒钟，你就心跑掉，你就要休息，又从头又心这些静下来，又从头开始又做，又心跑掉，又休息一下，又再做，一直这样重新做嘛，对不对？就慢慢开始看法照啊，对不对？法照看着，就看着可以佛的你的可以法照看着多久，对不对？就慢慢看的时候，就可以眼睛闭起来观想可以多久嘛？就有些眼睛闭起来没有办法想，有些眼睛看着学一定要看着，有些人看着没有办法，一定要眼睛闭起来，就因为每一个人都不一样，就尽量自己就是这种就是慢慢一点一点来开始给他心稳定下来嘛。这个时候才一般我们讲说，就是一般我们贪嗔痴来的时候，我们心没有办法抓嘛，那就是心我们没有办法定，没有学定的那个地方嘛。突然像生气啊，什么心情不好啊，快乐都，我没有办法抓着那个东西嘛，马上就会生气，会就马上显现出来，没有办法心瞪得住啊，对不对？没有办法心抓得住，那就是我们心没有给他一个按下面，每次都那个心在我们的上面啊，他来决定的嘛，就慢慢给他按下来，就我们可以控制那个心嘛，这个观念，慢慢控制可以心了，就可以慢慢就可以控制到每一个。自己的手作手背都可以慢慢控制到嘛，对不对？这种时候不只是药师佛也，都这里大部分都谁都没有办法心撑住，大部分都心更乱。因为我想说，我看过人家写，他是说不要光念经，要思索说那个药师佛给你是不是我们自己的贪嗔痴这3毒就是一种坏的东西，就要用那个药师佛来降服自己，是不是要这样想？对，是要用这样想。对，就是对，那个就是你就是一般我们讲说，你真的就要一步一步嘛，
对不对？就一般真的是观想，当然就有越来越多嘛。真这样的，就药师佛手拿的什么东西，什么光做的方式，戴的什么，穿的什么，颜色是什么，光出来的时候，就一个细，就你越来越可以强的，可以观想的，就越来越多可以观想。就不只是那个，就开始就很多上面，都需要观想，对不对？这时候你就这样子，就一般，我们当然会讲，慢慢就一般，药师佛在上面嘛，对不对？就观想到药师佛嘛，就一般一样，就药师佛不是一个人的身体嘛，对不对？就药师佛，一般我们讲说，是一个那个彩虹。对不对？一个彩虹，对不对？彩虹的一个颜色这样子观想嘛，对不对？就没有一个空也是空，不是空又不是空，对不对？像一般我们讲说，水里面我们看到一个月亮，看到月亮看到的时候，有也是有，没有也是没有嘛，就是要这样子一个代表。要是我这种时候像他们是空性嘛。有也是有的一个东西可以观想出来，有没有也是没有一个东西的样子，对不对？就这样慢慢就要这样子观想，就这基本一般就是观想这样子一个上面嘛，对不对？药师佛，你就念经慢慢念，就念药师佛咒语嘛，就开始就可以观想，慢慢的话就光，一般我们讲说黄白。对不对？一般我们这样子可以观想，这样子就人如，我们头啊，对不对？这里啊，口啊，意啊，对不对？那这个三个就一般基本的，这样三个来想，就一个贪嗔痴来为主，对不对？就这样子慢慢那个光消掉贪，对不对？就慢慢那个口那个光来的时候嗔，对不对？就慢慢在意的时候就吃，对不对？慢慢就消掉这样子。就慢慢这样忍辱进去，慢慢这样子忍辱进去的所有的贪嗔痴啊，也都消掉嘛，对不对？就一般还有更深的，就还有，我们讲所有的慢慢开始那个能量出来，都为所有的看到的，外面的，地球外面的一些项目，都会转换到极乐世界啊，观想都要变成。都一般的一些所有的这种本尊啊，都变，慢慢观想就越来越多本尊变来变去。这只是一般观想，你就第一次观想药师佛在前面，蓝色的，就看到一个佛像放在前面就好，对不对？放在前面，就看一看那个看着药师佛为，加持我的一个感觉就好。一般开始的时候，对不对？就一般开始你就药师佛来，就可以慢慢的就观想到自己的头顶上嘛，慢慢的加持我。人如一个光出来就好，一个光，对不对？彩虹的一个光，这样慢慢所有的那个彩虹光这样子人如进去，所有自己的身体里面，对不对？不需要贪嗔痴这样子一个没有妄想也好，就慢慢头顶上这样子人如进去自己的身体里面，慢慢贪嗔痴这样业慢慢消，对不对？所有的三口业的业，贪嗔痴都慢慢消掉，这样子来念完是这样，就心很轻轻松松的、很平静的那种感觉，这样消掉。一般这样就不错。